欢迎收看109年4月6号的港都新闻，我是赖昌邦。新闻首先带您掌握今天的新闻焦点。即日起，四维跟凤山行政中心采取实名制入场防疫管制措施，实施第一天现场观察，民众配合度相当高，秩序良好。继凤山计划、左营计划动工之后，高雄区原道工程也在6号正式启动。市长韩国瑜出席开工动土仪式，期待让高雄再次蜕变，一起为高雄打造优质的城市风貌。受到疫情影响，高雄捷运运量大幅滑落，对此高捷公司赶紧在闸门口架设体温检测感应器，旅客一旦体温过高，闸门就无法开启，希望借此民众能够安心搭乘。首先提醒要到市府洽公的民众，从即日起，四维和凤山行政中心都已经采取实名制的入场防疫管制措施。除了请大家戴口罩配合量体温之外，还要填写姓名和联络电话以及洽公事由，希望民众配合落实防疫措施，保障大家的健康安全。结束清明连假上班的第一天，高雄市政府为了加强防疫作为，启动洽公实名制措施，所有进入市府的民众通通都要留下姓名和联络资料。没有关系，你要来哪里办什么业务？我们市府的同仁进来的话，他需要就是准备他的识别证，好，他凭识别证进来。我们进来洽公的朋友，市民朋友的话，他就是需要要登记他的姓名、他的联络电话以及他要去的机关跟他要办事情的事由这样。那有一个 QR code， 那 QR code 你就是用你的手机扫过去以后，然后在那上面登录也可以，对，就是两个方式。由于新冠肺炎疫情持续发烧，每天都有新增确诊案例，加上连假期间许多民众纷纷出游，为了加强疫调，市府启动新的防疫措施，虽然多了一些不方便，不过民众的配合度很高，现场并没有出现抱怨的情况。其实最主要的目的就是我们要了解，就是说这便于疫情的调查疫调，这样子我们在掌握走过的足迹部分会比较有效。除了人流管制，物流也是防疫的重点对象，因此包括货物或是食品以及大量的公文传递，目前也规划有交换区，并且由专人管理。因为我们现在就是所有物流部分，我们希望就是都是在一楼这边，我们就不会让它上去。那所以当物流送到这里的时候，它需要就是跟它的那个对象哈，单位哈或者对象跟它就是联系，然后直接下来拿这样子。防范新冠肺炎疫情，市府启动实名制洽公作业，希望有效控制防堵传染破口，保障大家的公共环境安全。记者李正道、黄兰君，高雄报道。高雄铁路地下化绿园道开辟工程，继凤山和左营两个计划分别动工之后，高雄区园道工程也正式启动了。高雄市长韩国瑜出席开工动土仪式，期待在大量的植栽景观下，为高雄打造更优质的城市风貌。铁路地下化绿园道开辟工程全长15.37公里，并分凤山、左营及高雄三个计划区。继左营、凤山动工之后，高雄区园道工程上午在高雄市长韩国瑜完成上香祭拜之后，举行开工动土仪式。启动敲，第一敲，祝开工顺利！现场来宾请掌声鼓励。完成祭拜动土仪式之后，长达6.92公里的高雄计划区绿园道工程正式启动。高雄市长韩国瑜除了感谢中央地方民代支持之外，期待透过种植树木及造景，让绿园道有一番不同的景致。在铁路地下化之后，腾空出来的廊带土地，大家都较关心呢。那都市计划将所有的轨道跟两侧的铁路呢合并来规划，变更为我们整个都市计划的园道。未来呢，在沿线的立体交通设施逐一平面化之后，搭配园道的景观工程，形成我们新都市的核心园道，带动原铁路的两侧，可以说让都市的发展加速了我们的商业、休闲、观光产业的成长。公务局新工处也在开工典礼上用绿化廊带及林荫园道描绘完工之后高雄计划区整体绿美化的景象及特色。经过我们整个高雄是非常人口密集的一个地方，那附近也商圈一度其实商圈非常的多，那这个代表什么？代表说我们原来的一个绿地面积它其实非常的有限，因为人住很多，所以它的空间它的那个公园什么都比较没空间。
所以我们希望可以透过这一次的一个园道工程，提供民众更多的一个接近绿地的一个机会，所以我们在园道的一个设计上，我们有园道景观，还有植栽，以及在园道的两侧，我们都会有做道路，然后整条园道有人行道，有自行车道。高雄区绿园道的绿地系统在园道两侧人行道及退缩空间将建构淋雨园道，结合园道内绿地形成绿网，提供市民亲近自然生态场域的机会。目前完成部分园道示范段，配合绿地及植栽，提早让市民体验原本嘈杂的铁道，摇身一变成为廊带绿地的悠闲愉悦。记者王思武，高雄报道。受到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高雄市议会16号能否如期开议？市议会7号将会召开程序委员会来讨论确定。对于延后开议和罢韩议题有没有关系呢？新闻局长郑兆兴强调，高雄市政府随时做好向议会报告的准备，也尊重议会自主。高雄市长韩国瑜6号上午出席铁路地下化园道工程高雄计划区动土典礼，台上韩国瑜向出席民代里长强调继续拼市政，但媒体关注焦点却是市议会议期是否继续往后延。对于这个议会他决定开会的日期呢，那基本上是议会自主，那么对于高雄市政府呢，就是做好随时都向议会报告的准备，我们已经做好准备了，那相信立法院何时开议也不会去问行政院了，那我们就是做好准备，因为向议会报告本来就是我们市府的职责，我们就是准备好我们的职责，议会何时开议我们都做好准备，那么尊重议会的自主。郑兆兴说的斩钉截铁，强调尊重议会自主。至于敏感的罢韩进度是否会提早，他的回答也是尊重选委会的决定。我们一切就是尊重那个高雄市选委会他的做法，一切依法行政来办理，那么高雄市政府呢是不能也不应该介入。受到新冠疫情影响，市议会预计7号召开程序委员会，不排除会以疫情为由将地景大会延后一个月。对此，议会党团意见分歧。市议员吴益政建议，可以考虑采取学校企业做法，改采其他质询的方式。要么就是延，不然你不延，你就是要做所谓的电子我们所谓的影像的一个质询那这样的技术，我觉得在科技现在都不是问题说议会说来不及我觉得。不成理由，就是两个选择，第一个就是演，第二个不演，就是用电子的所谓的录像的一个质询就是现场直播，然后这个科技都可以做，就这是两个去面对，而不要说演，然后也没有说什么，然后不演也没有做什么改变这样都是不是面对疫情一个政治机构应该要去面对的。郑兆兴表示，是否做好议会列席的准备？倘若因为疫情考量延后会期，也请议员勿跟政治混为一谈。但议会的认可决定也可能会牵一发而动全身。记者王思武，高雄报道。现在正值凤梨盛产的时节，高雄市长韩国瑜在清明连假特地到了大树区的凤梨田，实地了解凤梨的产销状况。在听取农业局长简报后，还亲自下田体验采收凤梨，并且品尝现场削好的凤梨，直呼高雄的凤梨香甜又多汁，呼吁民众多多购买高雄在地的农特产品。受到新冠疫情的影响，高雄凤梨外销市场受到冲击。高雄市长韩国瑜利用清明连假，在民政、农业和科委会等局处首长陪同下，前往大树区了解凤梨销售状况。另外，就农民市集也直接进行相关销售，还有接下来我们也会再上这个相关的电视台来做这个销售的动作。听取完简报之后，韩市长在大树休闲农业区理事长指导下体验徒手采凤梨，只见他先用左手支撑，右手施力，轻轻松松就把新鲜凤梨给摘下，还直呼凤梨又甜又好吃。2、3、2、1，因为疫情的关系，外销没有办法这么大量的出去，去年大概占10%的外销，所以现在鼓励大家在凤梨正在旺季的时候，盛产的时候，要请大家所有的好朋友来多吃一下我们高雄所产的凤梨。一个孕育出来一年半的凤梨是越来越旺，好甜好香，而且汁好多。
韩市长表示，每年三到六月是凤梨产季，然而因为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外销无法大量出去，鼓励大家多吃高雄所生产的凤梨，并且运用高雄首选电商平台直接订购，能够快速将新鲜凤梨送到消费者手中。同时他也强调，对高雄所生产的凤梨品质绝对有信心。记者高雄综合报道。清明连假受到疫情的影响，高雄捷运运量大崩盘。去年同期日运量还有20万人次，这次掉到了8万人次。高铁公司是赶紧拿出秘密武器来应战，在闸门口架设体温检测感应器，旅客只要体温过高，闸门就无法感应开启，希望民众安心搭乘。拿着热咖啡模拟温度测试，旅客只要体温超过 37.5， 头顶上的红外线体温检测器就会发出警示，连带闸门也不会感应开启。像在荧幕上面就会显示说我的体温过高，没有办法进入。经过额温枪复检，没有超过38度就会放行，但是超过38度，站务人员就会请旅客就医或者改搭其他交通工具。这里做出测，好，那我们希望做到自动化，不要有人跟人的接触。那旅客，我们让我们的闸门透过一些技术的改革，可以让它能够自动化以后，那出测的结果，在如刚刚各位看到的，我们再到服务台去做复测。受到疫情的影响，民众外出的意愿降低。去年的清明连假，高雄捷运的日运量还有20万人次，这一次却掉到8万人次，让高捷公司相当忧心，赶紧拿出这一项秘密武器来应战。除了现在在高雄车站已经有一台热显像仪，以及现在这个自动型的，那我们有计划了在未来几个重点车站转运站也会部署。那目前的进度的话，是我们已经有申购五台新的热显像仪，会布在几个高运量的车站。对于高捷公司以全自动的红外线体温检测器过滤旅客身体状况，市府交通局长表示肯定，未来也会在公车转运站、轮渡站等处加强体温量测。公车的部分，因为场站或者是车子，因为我们大概1000辆车，事实上你在推动这个部分，事实上有它的一个困难，所以我们会择定几个主要的一个转运站，看看未来有没有这些机会能够去做增设。搭大众运输工具的通行族很难在车厢内保持社交距离，只有在场站内过滤旅客的体温，强制戴口罩，尽量拉开彼此的距离，减少病毒传播风险。记者张世明、赖昌邦高雄报道。受到疫情的影响，大家也减少去 KTV 这样密闭式的场所，让 KTV 的业绩下滑有1成之多。高雄一家连锁 KTV 业者就使用高温蒸汽杀菌设备加强防疫，加上独立式的空调，希望能够吸引顾客再次上门。专业消毒人员全副武装，拿着工具对 KTV 里外环境做全面消毒，从户外楼梯到包厢内的沙发、桌面，每个细节都不放过。面对来势汹汹的新冠肺炎，这家连锁 KTV 企业更加严谨小心。我们每天每家店会选每周都会选一天来做停业消毒，请消毒公司做总消毒。那我们之前也有引进德国马牌的蒸汽机，那每个客人离场，我们也会用蒸汽机用高温杀菌。不止空间内外，每个角落全管大消毒。为了让消费者更安心，近距离使用的麦克风更是消毒重点。业者特别从国外引进30台紫外线杀菌柜。麦克风一直以来，我们进去我们会先用酒精擦拭，那再来我们会戴上麦克风套，我们会有3层的保护。那现在进的这个紫外线机就是3层的保护。那我们等客人欢唱结束之后，我们第一时间会把麦克风拿回我们的柜子，然后紫外线的柜子里面做消毒。只要接触到的物品都一律要求消毒杀菌。业者也让餐厅厨房人员接受专业的饮食防疫课程。尽管疫情影响大家减少去密闭式的场所， KTV 业绩大受影响，业者也要砸重金做好防疫，并强调 KTV 采独栋庭院的设计，包厢内的空调也是独立出来，以减少消费者疑虑。记者李嘉龙、罗少君高雄报道。为了防范新冠肺炎，现在大家都要保持社交安全距离。除了中央制定的室内1.5公尺、室外1公尺的距离规范之外，高雄市政府推动的新礼貌运动也早在各大卖场展开，包括民众排队购物或者餐饮座位，都希望能够保持安全距离，避免接触或者飞沫传染。
防疫视同作战，面对来势汹汹的新冠肺炎疫情，高雄市政府经发局特别推出新礼貌运动，希望大家在购物或者是吃饭排队时都能够保持安全距离。这几天中央防疫中心也做了更进一步的规定，已经把这个社交距离定义在 1.5 公尺，所以我们市府呢其实已经做了一些贴纸，也在我们市府的场域里面开始我们也提供给了一些大卖场，包括家乐福等等一些，他们自己也做了一些贴纸，我想不只是保护自己，我想也是保护别人。防范新冠肺炎，高雄市政府早在两个星期前就宣布要推动社交距离，并且制作贴纸分发给相关单位，受到不少大卖场以及量贩店业者的响应，民众也表示愿意配合。会啊，会愿意配合，因为就政府政策，也是保护大家。也联合了家乐福、大乐等等哈，高雄是这些知名的大卖场，我想这边因为排队的比较多，我想中央防疫中心已经这样要求，已经是对全高雄市或者全台湾都有这样的需求，所以我们最近会开始加强来做这方面的这个，不管是劝导或者是宣导，还有这个执行相关的规定，我想我们会最近来做推动。为了呼吁更多民众能够响应新礼貌运动，经发局还特别制作动画影片，将防疫期间的保护措施，包括戴口罩、勤洗手、尊重咳嗽礼节，还有保持一公尺以上的安全距离等，希望用寓教于乐的方式达到宣导效果。记者李正道、黄兰君，高雄报道。高雄一家百货公司盛大推出第14届国际摄影展，展出的不管是人像、动物、旅游纪实等影像，都让民众大饱眼福。会展中还有名人带领解说，想一窥究竟的民众千万不要错过了。不管是从火山口喷出烟柱云出来，还是近距离在水中与鳄鱼相遇，这些难得一见的景象，真叫人叹为观止。还有，喵星人就过来就过来！这么多卡哇伊的写真是从哪里来？原来这是知名百货与星光三月文教基金会所创办，已经迈入第14届的国际摄影大赛作品展。其中令人惊喜的是，摄影作品大师亲临现场与观众互动解答。那一开始我是从在日本旅行，然后就是拍了很多一些日本的猫的照片，然后我就去一些希腊、意大利。然后还有就是俄罗斯那边也拍了很多猫咪的照片。然后我拍照的时候，我都会结合当地的风景特色，所以会有一种跟着猫一起去旅行的感觉，就是跟别人照的不一样，很生动。我们一般去靠近它，猫就会跑掉，它都可以抓到很棒的表情。另外，会场不但邀请知名旅游主持人刘杰忠为民众导览解说。更有免费的手机拍照列印，让民众不只看到美照心动，也能马上拍照行动。这张照片的话，就是在我们高雄大学的外面的街道上面拍的，然后是在傍晚的时候，然后我就觉得这一张的色调很美，然后刚好来这个展，然后就可以免费来印这个东西，我觉得非常的棒。我们的活动举办到14届到现在，比较特别的是邀请了14位在台湾。分别是不同领域的摄影师，然后展出的内容非常的多元，邀请大家一起来。这次摄影展共集结34位的影像艺术家，超过400幅的影像故事，邀请台湾各类型且在国际间享誉盛名优秀影像家共同展出，要带领观众感受到纪实、人像、动物、旅游等全方位的视觉飨宴。记者张世明，高雄报道。高雄都会台本周一晚间9点播出新节目《加个好友吧》，第一集介绍左营眷村的民宿主人陈其佑，他收集许多眷村早期的生活用品，把整间民宿布置得像是怀旧文物馆一样。他还会和住客和邻居热情互动，用心营造眷村早期的生活样貌。拨号室的老旧电话、又重又旧的电扇，还有木马摇椅，以及诊所医生坐的旋转木椅，这些都是早前眷村里常会看到的生活用品。陈启佑把它们放在他经营的眷村民宿里。这个是什么东西？这个是早期日治时代，他们以前日本的医生都叫神社，他们的看诊椅，医生就是医生在坐的。哦，医生坐的。对，医生坐的这个地方，因为它是有靠背的。哦，有靠背的。对，如果是圆形椅子没有靠背的，就是
病患在做的。陈吉佑本身不是眷村人，却热爱眷村的人事物，也借着本身的室内设计专长，在向市府文化局申请到这间眷村民宿后，大手笔的将眷村空间进行大改造，增加许多生活机能。所以我就把它做了一个夹层，那有点像阁楼这样子。然后这个小朋友爬上去，对，它的楼梯的话，我是照以前的尺寸去做的，所以它比较斜。它踏阶比较小，比较不符合人体工学，但是完全就是照以前的味道去做的。除了创新的空间里摆入怀旧的文物之外，陈启佑还想在眷村民宿里安排互动的眷村美食交作，让住客和邻居感受当年眷村人互助合作的氛围。包那个什么就是说馓子卷哦，馓子卷，对，我们也会煮汤。就是大家跟大家互动了啊，如果说比如说我们也会办那个喝咖啡品茶，还有跟喝红酒。早期的眷村房舍又窄又小，但人情味却是浓得化不开。年轻人愿意守着老房子，让入住的人回味那一段旧时光。详细的节目内容，请锁定4月6号每周一晚间9点播出的《加个好友》吧。记者张世明、赖昌邦，高雄报道。接下来提供您最在地的港都生活讯息。继续带您关心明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高雄、台南、屏东地区多云时阴，气温18度到28度。南投、台中、彰化、云林、嘉义地区阴时多云，气温17度到25度。台北、基隆、桃竹苗地区多云时阴，短暂雨，气温15度到22度。宜兰、花莲、台东、澎湖、金门、马祖地区阴短暂阵雨，气温13度到23度。以上是今天的港都新闻，感谢您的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我是赖昌邦，我们下次再会。议会监督，人文关怀，最关心高雄的新闻，港都新闻。别人搁咧困，阮就开始咧做事，将每一天上醒的机会好好处理，袂予人客。你若愈早来，做事就愈轻。趁日头还袂出来进前，就拖下人的机会处理了。这就是我们的期待。青年港都有线电视与您一起携手创新局。高雄一直在变，城市的发展孕育文创不断萌芽，地方传统被赋予新文化，就连街道市井也换上新装。唯一不变的是这里风光依旧，人们生活永远充满热情。青年港都有线电视与您一起携手创新局。
手大力一挥，四十多年的路桥顿时化成瓦砾，告别过去的场景，取而代之的是畅通的道路。桥拆了，路通了，高雄的情感全串联在一起了。青年港都有线电视与您携手向前行。银发潮流正在来袭，从后面看起来就像年轻人一样。想知道长辈们如何追逐梦想，传承老而不朽的人生观吗？跟着主持人的脚步，一起体验他们的后青春期。做到我没办法做的时候。每周五晚间9:30，敬请锁定《100种不老生活》。高雄是一个充满感情的所在。高雄小事，有趣味的友情，给人温暖的亲情。主人感动的爱情，也够上骨力的热情，加油加油加油！拢伫咧上水的你。妈妈说，我是一个很特别的爸爸。虽然我的病永远都不会好，但是我用我的话告诉世界，我不会放弃。我是涂世轩，永远的老朋友，青年港都有线电视。我是饲螃蟹人，甲蜜蜂同款，无眠无日来无闲。在我来讲，这蜜蜂是我的爱情，有因，我的人生感觉过了足有意义。看见在地人的心，青年港都有线电视与您一起用心。响应响应响应 ，Go Go Go！ 我们是一群不向命运。